哎，回家干啥呀？着急忙慌的看什么房子？现在怎么倒倒房子吗？还得再买一套？啊，是老赵的房子。嗯，他丈母娘家的房子，嗯，两套房嘛，然后有一套是老房，嗯，然后想卖了它。嗯，他丈母娘说的，把这个房子卖了就给老赵买宝马。哎，所以说老赵呢，他就着急，赶紧给他卖了他。哎呀，这丈母娘真好哈！啊，原来说卖45万啥的，然后老赵说，哎，便宜卖吧，然后看看40万给他卖了他，赶紧卖了他，赶紧买宝马。行行，市委不是卖二手房吗？嗯，然后我寻思给他拍几张照片给市委发过去，嗯，让挂市委他家那个二手房上面呗。行，嗯，我寻思让市委过来拍呢，他没时间，老赵那边也着急，哎，我一天一个电话给我打的，这宝马等不及了啊，天天打，每天给我打一个电话，嗯，房还没去拍照片吗？赶紧给他传上去，赶紧给我挂网上，赶紧给我卖了。行。没问题，哎，老赵的房子好说，咱们朋友都帮帮忙，身边有认识人的哈，我也帮留意点，他们要想买房，我首先优先考虑咱家的。行，我过去看看，看看有需要哪不需要打扫啊什么的，收拾收拾。那不用。行，我去看看。那房在哪儿啊？市里。市里啊？哎呀，那位置好，那房能贵呀？也不贵。不贵。你看在前面，这边是29，嗯，27。在这边，它这个是老小区，对，老小区，跟我家差不多，也是5楼加个阁楼呗。嗯，对。哎呀，我去。嗯。门开，灯开。哎呀，这么黑。这是卫生间。就是普通的那儿。这是个卧室。啊，这是个阳台，两室一厅。嗯。那是个阳台吗？那是个阳台。多少平这个房子？55平。妈呀，看着挺宽敞的呀。嗯，他这没公摊。两个大卧室啊。嗯。是哈。嗯。对，这种楼梯房，公摊小。他想卖多少钱？他想卖40万。55平，40万。嗯，7000多。一平还不到8000。7200。7千二。嗯。挺便宜的呀。他着急卖。在烟台来说，这个价格够便宜的了。嗯。就毛坯房吧，也不止这个价了。对。也得上万。对。就是小区有点老，他这个楼层二楼。楼层挺好的。嗯。小区老就老呗，将来可能拆迁什么的。嗯，对。再改造呗，这样东西住进来就得收拾收拾。都得改，对，改一改，收拾收拾。那一会儿你帮我拍照片，给市委传过去。嗯，好。我给市委打个电话，我问他这个照片怎么发，嗯，怎么拍。他这个照片应该怎么拍啊？搁门口拍吗？还是怎么拍啊？哦，他这个照片就是你拍每个房间呀，都能拍3个面，都能拍上。你可以用那个0.5的广角，可以拍整个房间。哎，我天，这么复杂，什么0.5的广角，0.6的，搁这。那个拍0.5的广角，不是说可以拍那个房间整体吗？就是就是正常拍吧，一个里边拍啊，一个房间拍3张照片呗，是不是？嗯，可以。房产证什么的需要吗？啊，有啊，那个需要的，到时候后期我微信发给你，什么材料的时候发给你，你找他发给我就行。还是朋友多了好哈，人都不在这儿，这帮朋友就帮他忙活了，要不然隔这么远，哪能来回跑啊？是不是？嗯，咱就近就给他跑跑腿儿，费费心吧。嗯，对。买房子卖房子就得碰着好主儿，都得有缘分，这个东西着急也不行。对。嗯，他就是前两天就是挺着急的，嗯，然后说便宜就卖。就这个意思。行，我身边朋友要是有想买房的，我就介绍他们。行，嗯，行，他们愿意喜欢就过来看看。嗯，说不定在哪就碰着合适。不过在这个市里这块，然后这个价确实不贵。对呀，市里这政府真便宜。嗯，你的房报，你房帮我搞定了？啊，对，我给你找了好几个平台，然后就都已经发上去了。
行，谢谢你老贾啊。哎呀，没有事儿啊，兄弟之间帮忙没有事儿。到时候就不说别的哈，这房卖出去，到时候我给你10000块钱的这个酬劳哈。哎，你这东西不打兄弟脸吗？我怎么可能要啊？是不是？不行不行不行，这肯定不行，你该咋地咋地，我这是拜托你。肯定是要给你给你的哈，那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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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帮忙，你早点开上宝马就行了。哈啊，回来你不管要不要的，回来咱再说好不好？行，闲不闲了就不用说了，然后到时候你就请我吃顿饭就行了，别的不用说好不好？